那像刚才我们进入到了这个5号的通道，然后可以看到面板这边也会显示5。那它调出来的数量，它会是随机的，就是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2、3、5的通道，那它呢可能就是会随机的调出2到5颗的这个弹珠出来，所以并不是就是进入到这个对应的数值就调出对应的这个弹珠的数量，因为它是玩具的性质，然后也是给小朋友就是一个鼓励，所以它就是主要进入到这3个的这个通道呢，才会有弹珠掉出来，其他的通道就没有。今天介绍的是小熊迷你弹珠台游戏机，那可以看到它的包装是非常的可爱，就是一个彩盒的一个设计。然后它上面呢提到它是适合3岁以上的小朋友，它的造型呢是做的很可爱的小熊。然后侧边的地方呢提到它的这个玩法的一些说明，那它还有2个款式可以去选择，有蓝色跟这个粉红色。那另外一边，那这就是蓝色的图案。这边也有提到，就是它的这些奖励啊，然后还有弹珠的这个设计。下面这边呢，就是它有这个奖励的这个机制，那待会影片后面也会详细讲解它的这个玩法。那我们现在就打开来看一下里面的这个内容物。里面的内容物有一台这个弹珠机的机台，以及装饰在这个机台上面的小熊盖子。那它装饰的物品呢，还有这个贴纸，可以让小朋友贴在这个机台上面。那再来呢，就是这是它的这个弹珠的这个握把，然后它还有附这个小零件，有这个小螺丝起子，以及3个的这个螺丝。那螺丝的部分呢，就是它有其中一个是备用的，因为它其实只要2个就可以了。另外还有附30颗的这个小弹珠，然后分3包装入这样子。那它里面的这些机台呢，或者是内容物，都是有做这个圆角设计，那小孩都是可以很放心的去玩的。然后它里面这个也是一个面板，它就是可以去让我们弹珠呢也不容易就是掉落出来。那上面还有很可爱的这个图案。那这是它的这个掉出弹珠的小盒子，那它都是用安全的塑料去制作而成的。它后面这边它还有这个凹槽，就是可以直接这样用手提起来，就非常的方便。那它这个是有这个声光的效果。那我们先看一下它的机台后面这边有需要装这个电池。那我们先看一下它的电池的部分。这里面电池需要3颗的3号电池，那电池要大家自行购买。那请记得使用碳芯电池，因为碱性电池呢会因为电压过高造成玩具损坏。装好之后呢，我们再把盖子还有螺丝装回去就可以了。装好电池之后，我们要来装它的弹珠，因为我们里面呢这个机台要先放几颗弹珠，这样子我们在玩这个游戏的时候，我们通过了这个奖励啊，得到的弹珠它才会从机台里面掉出来。那这个机台后方呢的这个外盖，我们要先把它往下这样打开，它这边有一个 open 有上下的箭头，这样往下，再这样子搬开就可以了。那它关回去的方式也是反方向，把它往上就可以扣住。那我们一开始呢，就是先装就是20颗就可以了，因为另外10颗呢，我们要来做这个发射来使用。这个外盖先往下打开，然后里面呢会看到它还有一个黑色的盖子，那上面还有一个红色的箭头。我们要把弹珠呢放在这个里面，那我们开这个手电筒给大家看一下会比较清楚。在里面这边，它也是直接这样子往上打开就可以了。然后呢，它有一个可以固定它的上层盖子的设计，打开来这样子往上打开，然后我们可以去把它往左边移动一下，它就会这样子固定起来。那如果你是没有往左移的话，我们先把它回到原位，往右，它就会是这样子，就没有办法让它立起来。所以你可以把它打开，然后稍微往左边移动一下，它就会固定在这上面。那接着呢，就是把我们的弹珠放入到里面的这个小盒子里面。那剩下的10颗呢，我们就要把它保留起来，先放在旁边。那再装好了我们的弹珠在这个小盒子里面。
我们就要把它的这个黑色的上层的盖子把它放下来。那刚刚我们就是比如说往左移，它会固定；那往右移就会让它可以这样子放下来。接着就是再把它外层的这个盖子这样盖起来，往上就可以固定住。那这样子就装好我们的20颗的弹珠。接着呢，我们再转到正面这个握把的地方，我们要来把它装上去。首先呢，我们先拿出这个握把的地方，那它的正反面呢，就是另外一面有这个洞口是朝下，我们就这样放进去，这样子才是有符合它的这个角度。那如果相反的话，就会不一样，就没有办法卡住。所以是这个有洞口的地方是朝下。那这边建议大家就是在组装前，就是先把螺丝套在它的这个洞口上面，会比较方便一点。那要小心，就是这个螺丝不要掉出来。装好之后呢，我们可以这样测试一下，问题就可以开始来玩我们的这个游戏。那它的这个开关在后面这边，上面这边呢，它有这个3个的符号，就是中间这边呢是关闭，然后往左有一个1横的这个符号呢是只有灯光，可以看一下。现在它的这个机台里面两侧这边还会有这个闪烁的灯光，然后跟这边有这个显示板。那它如果是转另外这个右边的方向，最右边它就是有这个灯光之外，还会有它的音乐。转成这个声光模式呢，它就会有这个轻快的音乐。那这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开始来进行我们的游戏。那就是拿出刚才的这个弹珠，我们有保留10颗。那因为要讲解的关系，我们先把音乐把它关掉，就转成另外一个模式就可以了。那我们可以看到面板这边呢，右边是我们要投入弹珠的这个位置。那会看到左边这边也有一个洞口，那这个是可以方便小朋友就是去补里面机台的这个弹珠，就是我们刚才前面有讲解到的，就是装入在后面这里的20颗的弹珠。假设说用完了，然后它里面没有这个多的弹珠可以去让它掉出来的话，我们就可以直接从这边去补它里面机台的弹珠，所以它是直接进入到刚才的这个黑色的这个小盒子里面。那发射进行游戏的时候，我们一定要记得是投右边的这一个洞口，就直接这样子放下去，然后再用我们的这个拉杆。那像刚才我们进入到了这个5号的通道，然后可以看到面板这边也会显示5。那它掉出来的数量，它会是随机的。就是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2、3、5的通道，那它呢可能就是会随机的调出2到5颗的这个弹珠出来，所以并不是就是进入到这个对应的数值就调出对应的这个弹珠的数量，因为它是玩具的性质，然后也是给小朋友就是一个鼓励，所以它就是主要进入到这3个的这个通道呢才会有弹珠掉出来，其他的通道就没有。那刚才也会听到就是还有这个音效，所以在没有这个配它的音乐的时候呢，只有这个灯光的模式下，它还是会有这个奖励的音效出现。那这时候呢，小朋友可以去从这里面拿弹珠，再重新的去投进去，进行这个下一场的游戏，或者是拿刚才就是剩下还没有用完的这个9颗的弹珠，可以继续的去玩这个游戏。那它也当然也可以就是都先放在这个小盒子里面也可以。那我们再示范一次，投进去，拉杆。像刚才它就是进入到这一个通道，所以它就没有获得这个掉出来的弹珠的奖励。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就是如果投左边的这个洞口，它就是不会有任何反应，它就直接掉入到刚才的那个小盒子，像这样。
那这在游戏过程当中呢是不会有任何的这个影响，它可以继续的游戏。那如果说它就是在进行游戏弹射到了这个洞口，那它当然就是直接进入到它里面的这个小盒子里面，就可以当我们的补球的这个数量。它玩法呢是非常的简单。接着我们开启这个声光模式来示范给大家看一下。它可以听到它刚刚就是有通过这个5号的通道，它也会有这个奖励的音效。那这边要提醒大家，就是它上面的这个是显示板，所以它不会去累积它的这个进入通道的这个数字，所以它只会显示说我们进入到了2号，所以它就会显示2；进入到5号，它就会显示5。假设我们刚才的这个10颗弹珠，保留了10颗弹珠，它都没有就是进入到这个通道，那我们就没有这个任何的奖励的这个弹珠可以继续来去进行游戏的话，那我们就只好再从后面它的这个补充球里面把它打开来，然后拿出几颗的弹珠，再继续进行游戏就可以了。那这就是它的这个游戏玩法。那大人小孩呢都可以来玩玩看，就是一个非常舒压，然后在家里也都可以玩的这个弹珠台游戏。另外补充一下，就是它在弹射弹珠的时候是跟电源是没有关联的，所以它的电源只有在显示，然后还有声光的部分。所以呢，就是假设没有电的话，也可以去进行我们的这个弹射玩这个弹珠的游戏。那只是说，假设我们进入到这个通道的话，它就不会掉出我们的这个弹珠在，所以啊，可以让小朋友就是假设是没有电的这个情形下，然后可以先把弹珠都拿出来，然后放在一个小盒子，然后就可以去体验这个玩弹珠的游戏。那所以这是没有电池呢，也可以来去玩的一台弹珠台游戏。